人们都喜欢甜食，但甜食含有太多糖分了。当我们摄入糖分的时候，我们大脑会释放让我们感到开心的物质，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需要不断的进食。摄入过多的糖会导致糖尿病、心脏病和中风、关节疼痛等等。我们知道你的顾虑，现在你可以用平价买到价值高的食品 Sucralose。 那什么是 Sucralose？ Sucralose 是一个健康生活的选择，帮你减少糖卡摄取量，还给你一样甜的滋味，让你无忧无虑，享有健康和美味。最重要的是，适合高血糖患者和注重健康人士。Sucralose 健康砂糖比白糖甜了五倍，减少了用量和糖摄取量，却保持一样的甜味。Sucralose Small Drops 完完全全零糖分、零卡路里、零血糖生成汁、零胆固醇、零碳水化合物，只需要三滴，你就能尝到两茶匙的白糖甜味。零糖零卡玫瑰糖浆，1:19的比例意味着你只需要将10毫升的玫瑰糖浆倒入190毫升的水中，一瓶等于50份，一杯甚至不花费50 cents。平时也可以搭配其他茶饮来喝，还可以和各种食品搭配做成甜点。Sucralose 才推出了零糖糖浆，具有卓越的口感以及高质量的糖浆粘度。1.5 克的糖浆甜度相等于5克白糖，它可以用在烘焙食品、果酱、果冻、冰淇淋、甜点酱汁等等。每次出去喝茶都会听到咖啡少糖、杯大瑞少糖。市场上售卖的很多食物和饮料通常都含有40%到68%的糖，而 Sucralose 推出的饮品里，一包只添加了 0.15 到 0.5 克的 Sucralose 健康糖，却又保持一样的甜味。不仅减少糖和卡路里的摄取量，也使茶或咖啡的味道更浓更香。Sucralose 是一款浓缩鲜果汁，一支500毫升的浓缩卡拉曼西果汁具有很多不同的功效，例如改善视力、减少胃不适、降血压和胆固醇等等。而且它按照1:10的比例混合来喝，一瓶可以喝超久。而且这支卡拉曼西果汁还可以拿来烘焙、烹饪，功能超多。这款 Go Calamansi 也称为含干，市面上的含干一般上都是整粒整粒腌好装一瓶卖给你的，但是我们把它打成浓缩酱汁，可以更加方便制作饮料。低糖低卡黄金橘可以帮助你止咳开胃、润肺化痰、缓解喉咙疼痛等等。大家吃面包的时候最喜欢涂上什么酱料呢？在很多人的早餐选项里面，面包配上花生酱应该很常见。现在的花生酱种类很多，到底要怎么选？ Sucralose 的低糖低卡花生酱只添加了2%的 Sucralose 健康益糖，有顺滑和香脆两种口味。 Sucralose 能让你保持健康的同时也享受最爱的甜滋味，今天就尝试一下，拥抱真正健康的选择吧。